奥特战士们正在睡觉。我去，奥特曼睡觉他也打呼噜的吗？还打得这么大声？遇到了饿了好几天的变异蚊子。大哥，我饿了。你这到底是苍蝇还是蚊子呀？看你们的翅膀又有点像苍蝇，看你们的嘴巴又有点像蚊子。如果你是苍蝇的话，你可以去找一堆奥利给呀；如果你是蚊子的话，那么下面那个泽塔，他的血是最香的呀。我们去咬赛罗吧。我跟你说，不要去咬赛罗啊！赛罗他不洗澡，身上是臭的呀。你去咬那个泽塔，泽塔特别爱干净，身上特别香啊。我先吸一口，糟了，咬不动。你看吧，叫你去咬泽塔，你不信，你要去咬格力乔，这下好了吧？嘴巴都撇歪了呀，看你以后怎么吃东西。连我都敢咬。炸！我去，格力乔这不暴躁吗？你打个蚊子，你用手拍不就好了吧？你用得着用激光吗？这个蚊子它也太可怜了吧，直接变成灰了呀！你们一个都跑不掉。我去，真不愧是两口子呀，脾气都这么暴躁呀！看来3只蚊子就只剩下咬泽塔的那一只了呀，可能是泽塔睡得太香，没反应过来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有被蚊子咬过吗？